对，他打过来，我收不到。这个压倒嘛。这样就会动。碰到这个哈。碰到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多少钱？谢谢。他的网络不够。Google 不是用博客商店，不是用 Play 商店吗？Google 商店啊。Google 对啊，是 Google 商店，不是 App Store，根本找不到。我想说为什么没有那个页面呢？对啊。那图案会变啊，图案会变。是安卓都往上。那图案都会变啊。以前是袋子啊，现在是圆圈啊。因为他找不到那个所有的 APP 啦。啊。要往上，安卓都往上。对啊。对啊。你今天有收什么钱？干嘛？没有啊，干嘛？正常啊，你都汇款的、都用汇款的、都用汇款。不用啊，你今天 ROG 3也汇款，Note 20 Ultra 汇款，12 Pro 汇款，一大堆都汇款。对啊，现在都不用汇款啊。那很正常，有时候这样很正常，那没有什么。为什么特？在哪里啊？几点？免费的。
蛮特别的，真的很好。A3的面板有吗？啊啊？A32的面板有吗？ ？A32嗯，没有，没有，那个都要留，那一款要留，那款我没有。老板，那款的话，现在零件部分都要留啊，手机要留下来。就那一款而已啦，因为我觉得那一款外面拿的不太好。对。哎，零件啊，零件这一台零件比较麻烦。对。多少钱啊？看一下字。老板等我一下哈。2700吧。就这样。按照27啊，对啊。老板，屏幕2700，然后要留机。来。
不用放橡皮筋。